的 color， 你看还有多少？我们把这个很简单的看一下哈。这个是建立一个 dialog 了哈，一个 dialog 就是我们这个沟通，就是那这个 dialog 的话是选这个物件的颜色而已哈，这一个物件，然后出来一个 pop up window， 然后选颜色哈。那这里做的时候，那把这个你要的颜色哈 ，color 这里哈，用这个 list 来表示哈。那注意到这里是什么 white， 然后它的这个 RGB value black RGB value， 这里就会用到我们前面上次讲到那 strided list， 对不对？我们这个 list 里面不是单一的形态，事实上我们是一个颜色啊，一个字串跟一个这个 vector 啊，一个字串一个 vector 啊，所以是每两笔元素代表一个意义啊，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前面。如果大家还记得的话，哈，前面的 strided list， 好，那然后进来以后，我们要把这个物件的颜色改变嘛，哈，那 unrest 就是 reset， 那两个这个事件处理的这个 handler， 一个是 touch end 哈，一个是 listen 哈。那 touch end 就是有人要按的话，这个 pop up menu 就出来了哈，这个 dialog 就出来，然后选颜色。那这里有一个跟刚刚有点不同了 ，key who， 然后 detect key。我们刚才前面都是 owner 在做事情，现在我们这一个script 哈，或这个物件，我容许所有不同的人来 set 它。就你不是只有 get， 我前面都是 get owner， 那 owner 它有一个 UUID owner 的那个 key 哈，抓进来。那现在是 detective key。detect key 就是说任何人哈，他就谁来用这个时候，我们有时候跟沟通的时候也是这样，我要把来使用的人或把这些过去的这些记录，我都把它记下来，然后能够跟他来，等下我记录到我的资料库里面哈，然后接下来的其他的动作哈，那所以这个 UUID 就是存在这个 who 这个变数里面哈，就是任何一个人都可以哈。然后取一个 random channel 哈，那这个 random channel 它还是取到负的了哈，就是这个用负的也可以的哈。command channel 哈，就是这个 uncrowded channel of conversation， 就是一个更，因为我说这个 dialog 好 dialog 的东西可能是你的程式要应用比较重要的，那取一个这个可能别不会用到的一个 channel 哈。然后呢 list choice 哈。那 list to list strided 哈 ，list to list strided 这个就是我们要把这个 list 哈，这边的这个 list 把它变 strided list 哈，然后每两个就每两个从零开始啊，每两个是一个资料对，把它颜色哈，然后呢 dialog 的话对话啊是互动，每个人都可以，然后你叫他这个 message 你就要选一个这个颜色好，这个是 prompt， 这 prompt 在那个 dialog 里面跑这个 window 里面 dialog， 那我们说 OK 啊什么，就那个 command 的那个 window 对 ，choice 就是你选进的那个，比如说这个白色、黑色，这个 brown、olive 好的 olive 这些哈，那这个是 choice， 那但是我们只要每两个选一个哈，然后 command channel 刚刚这个，就我们这个沟通是透过这个 touch end 的时候，我们的这个 command 是透过那个刚刚随意选定的 command channel 来做的哈，那然后有做一个这个 G listen handle， 然后 LL listen command channel， 然后 who 啊就 listen， 任何人有去选定一个颜色，我只要人有 touch end 去 touch end 的时候，那个就跑出来了，跑出来了他就选一个颜色，那他选一个颜色的时候以后呢，那就是 listen 啊 listen 到了，对 listen 到以后，那这 listen handle 在这里哈，这里其实这个 G listen handle 为什么要摆在这里？有用的，等一下我们会看哈。那这边会再用到哈。listen 的时候做什么事情呢 ？listen 的时候其实这个事情就很简单，因为我们现在只是把这个物件，也许一个方块一个 square， 我把它颜色改变哈，所以做 choice
选定颜色的时候，你选定的是这个listen 到你选 colors message， 所以在这里面 choice 把 list 放在 list 哈，放在 choice 里面，然后 list to vector， 这个我刚才讲到的，把这 list 变成这个把它变成某个颜色的 RGB 值，你要去设定啊，所以变成 color 的这个 vector 哈，这是 color vector， 然后这个 color vector 就刚选定的 color， 然后 set 这个物件的 all side， 如果是一个六面通通把它设定成颜色，好，那设定好，那最后这个有点重要，要 listen remove G listen handle。我们刚刚为什么要 G listen handle？ 我们刚刚在 listen 的，我们说我们要 listen 有没有人 touch 哈？那有人 touch 以后呢，我就 listen， 有人 touch 在 touch 的时候呢，我就做这个 listen， 然后 set color。那接下来你要不要再继续 listen？ 不要再 listen 了，因为我们是在 touch 以后再做，所以在这里时候做一个 listen remove 啊 ，G listen handle， 所以这个这边这个最后这一行是很重要的，就是我们考虑现在不要我刚才讲，你不要一直听哈，听到你没有必要听，因为事实上我们是要听哪一个 channel， 我们是要听这个 random 的 channel， 把这个你到底你要换什么颜色哈，你要转什么颜色，从那个 list 在这 channel 里面刚刚选定的这些东西变成这个字串啊传进来，我再把它变成一个颜色，再做设定，我要做这件事情。那每一次是不同的 channel， 你每一次去听那个没有人在的那个 channel 干嘛？而且我 random 选定的 channel， 对，所以这个做法就是我选定一个 channel， 很少人用，然后呢，我把那个动作的时候把资料摆在 channel， 我拿回来以后呢，我就不要再听了啊，就这样子会跟别人碰撞的机会也最少。然后呢，你的这个接下来消耗的资源也最少啊。OK， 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好了哈。那后面还有哈，后面还有一些 link message 的这个，我想我们下一次再继续这一章哈，在这章后面还有一点东西哈。OK， 好，我们今天就到这边。那下礼拜有一个 quiz 哈。